事要健康，欢迎观众朋友锁定11月18号的《就是娱乐》，我是怡佩。其实提到艺人的工作，有时候真的是蛮辛苦的，尤其是外景工作，常常在出外景的时候，必须上山下海，要消耗超级大的体力。但是在没有出外景的时候，好像也不能闲下来，因为要为了维持身材，所以需要大量的运动。所以啊，今天我们在《就是娱乐》的节目当中，我们请到了两位专家跟达人，要教大家。你们如果在家的时候，如何让你们运动之后呢，可以迅速的补充体力？最重要的是身材不会糟糠哦，不会走中。而且今天我们就是娱乐的两位大来宾，也要告诉大家他们在演艺圈当中出外景的时候，到底是怎么样可以维持漂亮又健康的身材。先来关心一下11月18号的娱乐新闻。首先来看到的就是演艺圈的模范老公李仁哥。他今天竟然在记者会当中居然对别人公开示爱，而且李仁哥还当着别人的老婆跟别人的老公滔滔不绝说出自己的爱意。不晓得桃子姐在听完了李仁哥这一番话之后，会不会心里有点紧张？难道李仁哥 you know 应该是不会啦，但是我想不知道桃子姐作何感想。由范文芳、李李仁、庄凯勋等人领衔主演的电影即将上映，于17号晚间举行电影首映会。电影描述一个家庭在面对亲人走逝时，该如何面对悲伤的心情，绝对会让你哭得一把鼻涕一把眼泪。可能你当了妈妈之后，你对很多的家庭啊、亲情啊、生活、生命等等，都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感触了。其实我们就是照着剧本走，那导演把每个细节，把剧本的每个细节，其实都描述的蛮生动的。人生总有不如意的时候，当你遭受到这些不如意的时候，你如何能够更勇敢、更快乐的去面对未来的每一天？而范文芳在电影中的精湛演技，更是让李仁赞不绝口。其实我有稍微看过一点点这个戏的内容，我觉得他演得非常非常的好，不会让你很疯狂的掉泪，但是他会勾出你最心里最难过的那个悸动。那而且跟他演戏有个好处，可以看到自己的偶像，好开心哦！今天可以看到明顺哥，真的很开心。首映会当天，范文芳的真实老公李明顺更是亲自到场给老婆支持，两人在现场的甜蜜互动真的是羡煞众人啊！没想到李仁居然公开向李明顺展现爱意，让范文芳忍不住直翻白眼。早就心仪他很久了。我也留意你很久了。是明顺哥这个人的时候，我就觉得，哎，怎么有一个男生可以这么有正气的感觉？很像就是他就是一个大侠。我真的，你老公你一直笑，他也蛮就。你已经结婚了，不然我真的非常担心。对，刚刚连多看她老公一眼都不行，都被她骂。眼神不对，眼神不对，对不起，对不起。你看 man 不 man， 好 man 啊！这是娱乐台北采访报道。完了，看完这则新闻，我不得不说，李明顺跟李仁哥站起来，两个人真是太配了。会不会戏拍一拍之后就擦出爱的火？哦，不是，我的意思是说是兄弟情啦哈。范文芳跟桃姐其实根本不用担心哦。好了，接下来再来看看是大陆的女演员刘涛，她长得漂亮，而且戏又演得好。最近呢不得了，她竟然还跨行参加了这个一个歌唱比赛，跟她一起竞争的全部都是一票演员，但是没想到她竟然得了冠军哎！我说这老天爷会不会太不公平啦？在《琅琊榜》中饰演女主角霓凰郡主的大陆女星刘涛，刚柔并济的演技备受赞美。在现实生活中，同样帅气干练的她，这次在出席时尚活动的时候，却大改平常风格，换上了镂空蕾丝洋装，展现性感女人味。天气的原因嘛，刚好现在也是冬天了，所以穿短袖应该会着凉，所以我就选择的是长袖蕾丝款的一条裙子，隐隐约约能够露到那个腿部的这种感觉。除了身为一个专业的演员，刘涛日前参加跨界歌唱比赛荣登总冠军，成为娱乐圈里名副其实的跨界王。我到不了你所谓的将来的美好。其实我没有去意料什么，因为大家都是抱着一个未知的心态去做的这个尝试。下半年就是在专心拍一部戏，然后也希望这个第二季的很多的表现能够让大家更满意吧。刘涛这么多才多艺，是想逼死谁啊？你以为能唱能演很容易吗？听听以下两位高颜值演员的灵魂歌声。都想逃走了，刘涛真的是很厉害啊！这是娱乐北京采访报道。
小编真是太坏，什么叫做唱的你灵魂都想跑走？但是陈妍希没关系啦，他是卖脸蛋的嘛，不一定歌唱一定要好。哎，不过刚刚刘涛会不会讲的就是有一点，你知道，这是像我们念书的时候都会碰到一种同学说，啊，怎么办？我昨天都没念呢，就隔天就考了100分。我想，嗯，对于其他演员来说，应该是这种感觉吧，哈。再来看看，就是韩国粉色系的女子团体 A Pink， 他们今年第二度来台湾，而且他们为了要展现亲和力，没有走那个 VIP 通道哦，跟一般的人走一般最亲民的通道，而且在记者会上还点名了说，他们有想要跟台湾的某个团体合作，到底是哪个团体呢？A Pink 来台湾喽！韩国粉色系女子团体 A Pink 17号来台出席演唱记者会。今年第二度访台的他们，开场用中文向大家打招呼，热情洋溢，让现场充满乒乓乒乓的粉色泡泡。大家好，我是 A Pink， 我是 A Pink 的老幺夏龙。大家好，我是金。大家好，我是波米。大家好，我是奈。大家好，我是秋龙。大家好，我是金南之。主办单位更献上特制的草莓真奶，为 A Pink 接风。你看看，你看看，恩弟大口大口的吸，似乎很介意哟。先帮 A Pink 把他们的珍珠奶茶。放心放心，我们会留到后台，还可以继续喝。这次来台举办迷你演唱会 ，A Pink 也出了新专辑，要和大家分享新歌，跟大宝最想合作苏打绿。네우선오랜만에방송팬여러분들만나러왔는데요저희가이번에는또새로운신곡을들고이렇게대만연계되었습니다이번에도팬여러분들과좋은시간만들수있도록열심히노력할테니까같이제자주셨으면좋겠습니다혹시굳이뽑겠다면은뭐소다그린같은저기가수분들도저번에뽑은기억이있는데뽑았었는데또이번에기회가되면은한번생각을해보셨으면좋겠습니다这是娱乐台北采访报道。好，我们今天的就是娱乐，就是要健康，要教大家如何在运动之后可以迅速的补充营养，所以要欢迎两位达人跟专家。我们欢迎的是我们的主厨 Eric， 欢迎。预备好，各位观众大家好。Eric 上次在我们节目当中带的料理哦，我们观众朋友反应非常热烈。今天我们带来什么料理？今天要带来一个轻食的料理，牛肉洛梨起司沙拉。哇，这听起来就感觉是我们在早午餐会吃到的料理。对，重点是做起来很简单吗？很简单，非常简单。好，待会儿就请 Eric 主持在现场要帮我们完成这道洛梨起司沙拉，是吗？洛梨牛肉起司沙拉。洛梨牛肉起司沙拉。哎，我少了个牛肉，蛋白质很重要。接下来呢，就是在我们节目当中呢，也要告诉大家很多营养知识。我们的营养师刘依霖营养师，你好，大家好。今天营养师是不是自己要下厨啦？要给我们带来什么料理？对，我今天没有要 PK， 但是我今天就是低调，所以我很担心要 PK， 是不是？对，我很担心，因为遇到主厨。是，但是我今天带来一道是冬天，它吃起来暖乎乎又可以瘦身。对。然后另外运动完之后吃的时候，你觉得很有饱足感，是，但不用怕胖哦。对，嗯，是什么？是什么？先透露一点。好，其实跟蛋有关哦，跟蛋有关，因为蛋的料理其实可以迅速的补充蛋白质，对不对？对，而且今天的料理里面，其实我又用了所谓的海鲜，所以然后还有用了蛙菜，所以我今天准备的是香菇蛤蜊蒸蛋哦，香菇蛤蜊蒸蛋可以来期待一下。哎，不要以为蒸蛋家家户户都会，因为好的蒸蛋让你上天堂，不好吃的蒸蛋让你画狗狼哦。有些人蛋蒸出来就是会千疮百孔，我们今天就是要教大家很简单的料理，但是又有掌握小小的 tips 就可以蒸出很好吃的蒸蛋哦。哈，今天除了两位专家达人之外，我们邀请到的两位大来宾，这两位大来宾很厉害，因为他们都是在出外景，很在行，上山下海，但是又可以维持身材美丽。让我们欢迎 Janet 以及李佩瑜，欢迎。请坐，谢谢。哇，你看哦，两位大来宾走出来之后呢，他们肤色都是小麦色，都非常健康。我刚刚问出来，是谁比较黑啊？真的，佩瑜比较黑耶，他赢了。因为佩瑜最近是不是有在主持潜水节目？对，就是台湾有史以来第一个潜水的行脚节目。对，那就是我是从一个极度 rookie 完全不会潜水的状态开始学。真的？对，所以一开始其实还蛮辛苦的，因为大家都是休闲潜水，可是我一下去我是要讲话
的，然后一个缺氧的状况，然后呼吸又没有调整好。你潜水吗？你知道？有的。你有潜水吗？他忘记重点。其实我是很爱潜水，然后我一直都是在潜水。他是完全是在一个晕船。然后完全没有不会潜水，然后又要试一些新的完全新的一些设备，连我都还没有试过，很辛苦哎，戴着全面罩，然后很辛苦在水下，然后重点是我是一个很会晕船的人。所以我每一只气瓶起来，我就是吐，先吐，然后先躺着，制作人都在笑我。我就说他在喂鱼，而且大家不要以为说潜水好像就潜到水里面，其实也是需要很大量的体力，非常非常会消耗很多体力，就是起来都可以。起来一只就可以吃完一整个便当，哎呦太厉害了！但是便当是不行哦，打咩，我们今天要教大家补充很健康又可以不会变胖的一些料理。Jenny 真的要恭喜你，最近出新书对不对？对，哦耶！赶快宣传一下，在什么？在世界的尽头说我愿意。对，这个是我跟 George 我们一起从台湾到德州到阿根廷到南极结婚的整个行程。我们花了50天的时间，因为你们在结婚的这个过程当中，其实你们有外景去拍，有，然后其实，在电视机前面的这个动态影像我看过，有，但是书这次出了，其实里面有非常多精彩的照片，对不对？有照片之外，还有一些我们在节目中就是没办法播出的一些笑话，还有一些经典啊，还有一些就是发生过的一些事情。就是我刚刚翻了一下，我就是一直只会发出那种哦，因为看到气了，对不对？书里面有。什么精彩的照片跟内容？我们广告之后真的要很恭喜 Jenny 出新书。广告之后再来聊一下，跟 Jenny 聊一下。好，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的，回到就是乐 live 直播现场。其实我们今天在现场非常欢乐，因为要恭喜 Janet 出了这本书《在世界的尽头说我愿意》。我刚刚在广告的时候翻了一下书里面的内容，那些照片真的好 sweet。哎呦，谢谢。不止 sweet， 很 naughty。对，被踢啊，还有这种被踢的。对，我希望其实可能在了解这个书的当中的时候，你不会觉得说这个只是单纯在我们结婚啊都是甜蜜的照片，因为确实是有一些甜蜜的照片哦。你看那个企鹅是不是很可爱？没，那个再过去那个企鹅那一张，我好喜欢刚刚那张照片，而且你们发给之前结婚的时候发给媒体的照片，也有你们站在一个很像是石头上面，然后后面很漂亮的那个，对对，很像冰还是什么的，对对对，就是对对对对，我好喜欢这张照片，对，经典。但听说这个石头是你们找的，对，其实因为在南极是你完全不知道你什么时候要结婚，什么时候要拍照，什么时候天气会好，你不知道你什么时候要结婚，那谁知道你什么时候要结婚？就船长，船长是不是？我跟你讲，我们是去11天啊，我们每一天就早上起来，哎，船长今天可以结婚吗？他说可以啊，但是我们今天有这个活动，哎，确实吗？我说哦，好，算了。然后隔一天，哎，今天可以结婚吗？他说啊。今天可能会看到企鹅吗？哦哦，好，算了。然后就是一直拖，一直拖，一直拖，到最后他说：“啊，你们今天可以结婚了。”我说 ：“OK， 好。”所以你们的结婚竟然是掌握在船长的手上，是对船长还有天气哦，因为而且。大家很羡慕你们去南极，然后可以跟企鹅拍照。但听说后面的企鹅是不是感觉你们不能很靠近？不能靠近，因为其实都会有一些规矩，就是你不能离动物太近，而且不能打扰到他们。对，所以我们就想说 ，OK， 没有，我们就在企鹅的后面，摄影师在前面，然后他们根本就不会有被我们影响到。嗯，然后拍就全的哦，其实这张很漂亮，然后企鹅完全没有被我们那种被我们打扰到，然后才发现那个企鹅前面一个企鹅是这样。翻白眼，赶快结，赶快结，你们又来了。对，徐熙阳说，哦，又有人要拍我们的，好烦哦。对，因为他们真的是重点。是。然后我觉得企鹅真的很可爱，其实他们真的是不会理你，他在你前面，其实我们在拍照的时候，他们还在旁边，噗，就直接在那边大便啊，直接大便放屁就对了。对，都是非常的自在的。哦，那因为那是他们的地盘，是你们到了他们的地盘。对。但是去南极拍需要很大的勇气耶，你在那边虽然拍得很美，但是应该快冷死了吧？其实那时候是夏天去，所以他们的夏天是0度左右，然后零度也是很冷哎，还蛮冷的。对啊，老实说蛮冷的，但是还好，是因为我们还跳水啊，还跳水。其实那个是我们去玩。然后跳水才是真的冷，对，那一天就真的是100%冷。水我熟了，我知道。对，哎、欸，你像佩瑜，你下次可以去那个南极拍潜水节目，可以。好啊，这个装备上面还有体力、麻油鸡啊、姜茶应该好。我觉得应该是保险要保多一点钱。对，
对，因为我们同一个制作人啊，他以前帮我们制作了一个去南极的节目，我还要再制作一个，哦，他会破船的，真的，他应该会很开心啦，会再去一趟。我觉得收视率会飙高啊，真的。如果去南，没有人去南极拍潜水节目，很难，因为那边真的很难去潜水，而且气候状况非常非常的不稳定。是，但我觉得 Janice 实在是很辛苦，因为就即使是你们去，等于算是度蜜月又拍婚纱的感觉，但是你一边还是在工作，对。所以你必须要在工作，然后跟要维持婚姻当中要取得平衡，而且你出外景之余，其实你是不是也是大量运动？对，我觉得运动不见得是去健身房啊，或者是一定是要去跑一个小时才算运动。对，你都做什么运动？我觉得只要动是就是运动。所以我喜欢真的吗？我爬楼梯，我很喜欢爬楼梯。爬楼梯其实是很好的运动。对啊，我们现在 U-Bike 这么方便，其实我骑来骑去，其实多多少少你把它加在你的生活中，那个就是运动。对，你也做瑜伽是不是？我做瑜伽，我做一个叫 HIIT Training HIIT， 那是高强度运动。对啊，瑜伽、骑脚踏车、跑步，其实真的是只要跟朋友可以动的话，我们就是会一起动。那佩瑜，你现在主持外景之余，应该没有很想运动了吧？没有，这体力真的很重要。所以其实没有在外景的时候，因为其实拍外景只要有下水，就真的会很累，没有办法去做有氧的训练。所以其实就是在一集录完中间的空档，就是最简单的就是跑步，好，就是维持心肺。当然呢，因为今天两位都是运动健康达人，所以呢，除了运动之外呢，要补充体力很重要。所以我们当然就请到了我们的主厨 Eric 要登场了，帮大家介绍如何在运动之后可以迅速补充食物，但是身材不会糟煎哦，很重要。来，欢迎 Eric。哦耶哦耶，有东西。而且我们今天要做什么菜啊？今天我们要做这个牛肉洛梨，然后起司沙拉。哎，这听起来就超好吃的。对，而且做法非常的简单。那我先，我觉得你那个牛肉烫一烫，我马上就可以吃一大盘了。哦，对，因为这其实沾一点像这个巴萨米狗醋啊，或者是橄榄油，简单的烹调就很好吃。因为牛肉，你可以看到这个。我们今天选用这个是美国的无骨牛小排，所以它的油花分布是比较均匀的，所以吃起来它的香气会比较足够。好，今天除了牛肉是我们蛋白质的来源之外，还有其他的食材还有什么呢？还有这个我们的水煮蛋。水煮蛋，对，很多人上健身房玩的都要吃一颗水煮蛋来补充它的体力，而且不会让你变胖，对，然后你的体力可以快速的恢复，所以水煮蛋做沙拉也是一个很好的一个配料。好的，那我们这边有准备一个手卡，有给大家看看，如果你在家里自己也想做的话，因为 Eric 主厨来这边都是要教大家很简单在家里就可以完成，所以包括我们的美国无骨牛小排的肉200克，洛梨，哎，是不是有洛梨？洛梨1/4颗，然后水煮蛋1/2颗，综合生菜就是你看这边上述有很多生菜，然后小番茄6颗，小番茄这边，对，然后 cheese 还有松子少许。好的，那调味料的部分，你今天用什么调味料？我今天就用少许的这个初榨橄榄油，然后搭配我们这个白松露油。哇，提它的一个香气，那个可以多加一点，那个可以多加一点，这很贵，不用少许，多一点。OK， 直接加嘴巴里。对，那再加一些我们意大利的 Balsamico 醋。OK， 对，所以是一个很健康的一个轻食，不论你是在午餐啊，或者是运动过后，都很适合吃这道料理，而且做法非常简单。好的，怎么做呢？我们先把这个罗美生菜，我们把它先泡过水，那我们泡过冰水后呢，把水分沥干。然后把它稍微切断。哎，泡冰水是一个小小的小撇步啦。对，可以让这个生菜啊脆有脆度。你可以看到我刚才切下去的时候，生菜接触到这个刀子的时候，它的一个很清脆，有没有一个很清脆的一个口感？下的那个切。对。罗美生菜营养分成分高吗？营养师？其实它主要是补充所谓的 B 群的部分。对。因为刚刚其实提到，如果运动完之后啊，尤其是有一些像刚刚提到那个比较激烈的运动啊，比如说跑步啊或骑脚踏车，那我们其实需要修复，那会产生一些自由基，所以需要 B 群来把自由基消灭掉，所以其实还可以多吃一点蔬菜。好，其实洛梨啊，我很喜欢，可是有一些人其实不爱洛梨的口感，会觉得它口感感觉怪怪，所以今天我们的主厨要教大家
怎么样用洛梨？洛梨是不是其实是一个很好的食物啊？洛梨其实它要注意，它是虽然是水果，可是它带有大量油脂的水果，但是它的油脂是非常好的。所以一般如果像我们吃生菜沙拉，不都会用一些凯撒酱？那其实都是有反式脂肪酸。那今天主厨其实把它换成是很好的油，但是油脂其实还是要稍微控制。其实加洛梨是不是会有特殊的一种果香味？对，它有一个就是我们很常吃到的这个就是饮品，就是洛梨牛奶。对，有时候早餐会打这果汁来吃。洛梨牛奶好，所以它喜欢。真的，我喜欢。会让你很有饱足感，然后补充你的体力，然后让你很快有这些营养成分的一个很好的水果。是，那也是很多日本料理，它是做洛梨沙拉，对，洛梨牛肉塔很常用到的一个食材。好，刚刚把水煮蛋也是切一切丢进去，还有什么呢？加入一些樱桃萝卜。这个好买吗？这个现在超市都有卖，因为台湾现在这个有机的这些生菜啊，跟这些根茎类都已经很普遍了，所以在各大超市都买得到。所以樱桃萝卜怎么处理呢？就切切泡水吗？我们把它切泡水，然后它会去除它的一些苦涩味。了解，它这边有点辣辣的，一点点辣。可是你泡过水后，它就不会辣了。哦，真的。哦，对，会降低它的一些辣味。那我们加入一些芝麻叶。哦，我超爱芝麻叶。也是有一些人不喜欢，觉得它有点苦苦的。苦苦的，那芝麻叶 B 群很高 ，B 群很高，是不是？对对对 ，OK。所以它可以补充，加入一些小豆苗。哦，这个就是感觉都是我们三个会吃的东西。对，很高鲜的一个料理。谢谢。红卷，对，而且它用的都是很好的生菜。对，这些生菜其实现在有很多 LED 大厂都在做，而且它水根很健康，然后也很安全。宪哥那个 LED 大厂有转去做生菜了。他那个应该经营的不是。我跟你开玩笑，你不要回答我啦。Okay, 好，小番茄，小番茄我们把它对切。对，对切丢进去，这超简单的。其实主厨今天用了，其实除了蔬菜之外，他还用了水果。对，像我们一般来讲的话，如果你真的很在意身材的话，你可以用大番茄。大番茄它是属于蔬菜，所以它热量非常非常的低。那甚至于减肥，或者是说甚至于你肚子饿，你可以吃大番茄。是，但是因为今天他用了很多的很好的蔬菜了，所以他今天又丢了所谓的水果。嗯，那小番茄它是属于水果。那今天主厨用的这个牛肉是属于油脂分布比较平均的，营养师这部分也 OK 吗？因为我知道你很严格哦。对，就是如果站在营养的角度呢，它其实是不太 OK， 因为它虽然说它是五谷牛小排，可是因为它今天选的是油花稍微多一点点的。你有要辩驳的吗？其实厨师就是以那个美味做第一。没有啦，因为它其他的感觉已经很美味了。但我因为我用穿烫的方式把这个它的油的部分把它去除部分掉，所以吃起来等下不会油腻，吃起来等下都是这些健康的油脂。是，那如果比较担心油脂的部分，我们可以选用什么部位？其实我们可以建议用菲力的部位啦，菲力就是说它是属于是整个是瘦肉的，那穿烫的时候可能真的速度要快一点，这样子。是，好，那把橄榄油加进去。对，我们这个出榨的橄榄油，相信我们这个行脚节目的主持人到了意大利都会沾橄榄油吃面包。真的真的，哎，我跟你讲，你这一关要多加一点，这一关应该是要全下的。全家全家，对，全家全家，你看我全部加下去，有没有那个松露的香气？整罐加完了，超香的，这个超香的。我跟你讲，白松露太贵，他今天来了也没办法，谁要你要带那么大罐，你下次要带小罐一点，对，你带那个我就会叫你全部加进去。其实公司比较大罐，我已经把已经装小罐了，下次给我带整罐来。OK。超香的，好想吃哦。然后九醋膏把它淋下去。对。然后我们把它，请可以帮我们把它搅拌一下。好，搅拌是。对对对。你确定我会吗？会，这个大家都很简单。就只要把它拌一拌就可以。拌均匀。OK。哦。这个白松露，我跟你讲，你这个自己真的要在家试试看做，因为你这一道料理，这一盆沙拉，然后它加的东西，你在外面大概要多少钱？应该大概五六百跑不掉哦，因为有白松露，因为有白松露，对，但是松露已经抵掉所有的食材了，真的真的。那如果你在家，你觉得白松露太贵，你不要加，其实也 OK， 也 OK， 光这样子营养成分就已经很高了。重点是我们要教大家，如果你在运动过后可以快速补充营养，但是你身材又可以维持漂亮、美丽、窈窕，对不对？对，没有错。好，当然呢，我们都很想享用这道料理，但是 hold 住顶 on day， 我们要最后再来品尝。我们下一个阶段呢，是 Janet 跟佩瑜要帮我们大家一起来煮一道料理，叫做这个是什么？你们要煮什么？Guacamole。Guacamole 到底是什么东西？洛梨酱。哦，对 ，Guacamole 洛梨酱。广告之后马上回来。好，在这一趴的就绪乐当中
呢换到了 Jenny 跟佩瑜要帮我们一起完成一道料理，而且大家一定很想知道女明星在开 party 的时候都在吃些什么东西。都在吃健康的东西。对，没有女明星其实开 party 没有吃很健康的东西，因为但是你们今天来我们就是要健康，所以要介绍一些健康的东西。非常健康，很健康，都吃这种。对，而且你们两位要介绍这一道是其实是可以马上有饱足感，但是比较不会变胖，对不对？其实我刚刚从瓜地马拉回来啊，然后其实guacamole 是他们的平常就是会吃的一个菜，每天都会吃的，每一天都会吃。然后我在那边吃的，我不骗你，应该是每一天吃了差不多5克洛梨。然后我不觉得有怎么样，因为我每一天都在外面在动啊在动。然后我吃了5克洛梨，哦，每一天都好顺畅哦，真的。然后因为你饱足感很够了，所以其实我那段时间其实真的吃很少很少的肉哦，对，然后也没有特别想要吃洋芋片，就是有油脂的东西，是真的很少。是 guacamole， 就是我就说洛梨真的会让很顺畅吗？有帮助吗？营养师有，其实因为我刚刚提到它其实是所谓的油脂嘛，对，那油脂本来在帮助我们在排便的过程里面，除了水分、膳食纤维，最重要其实就是油脂，而且它的油啊是非常好的油，它是属于不饱和脂肪酸很高的油，对，所以对预防心血管疾病，甚至于如果说你稍微有一点胖的人想要做减重，有没有？那你就害怕吃一些不好的油，那你可以把我们这餐饮中的油脂把它换成所谓的洛梨，可是 Jenny 是属于运动量很大，她可以吃5克，一般人不行吧？对呀、啊，倒是提醒一下，如果说是一般人如果在运动的话，运动完之后要补充的话，我们建议大概1/4克的洛梨的量。4/1，Jenny 太吃太多了。这个油脂，1/4克是台湾的嘛？因为台湾的洛梨很大，对，大概1/4克。那因为本身啊，吃这个其实也会漂亮，因为它里面维生素 E 也蛮高的。哦，太好了，所以我们今天要介绍这个 guacamole，这个要用什么食材呢？包括了熟的洛梨5颗，然后后面括号还说要很熟很软的那种。对，就是要，因为台湾我说的5颗是美国的一种叫 Hass avocado， 它是外面是黑的。哦，我知道，小小的，对，它比较小。对对，台湾的可能就1颗半就已经够了，但是台湾的洛梨比较没有那么油。哦，了解，油脂成分没那么高。对 ，OK， 所以呢，熟的洛梨5颗，然后要很熟很软。对，然后这边还有准备这个大番茄，对不对？大番茄有2颗，然后这边有柠檬1颗，以及生洋葱在这边已经切好，生洋葱1/2颗，一点点盐巴，然后最后饼干或薯片。就是要加或不加，其实都、OK、对对对，我们可以用烤面包，或是你要用蔬菜去包，其实都可以。Okay、那就是一个就是好把它挖在嘴巴里面的一个工具而已，一个可以吃的用具。对对对，而且听说这道料理太简单了，很简单。好，马上来做做看。偷吃，对不起，偷吃。好，洛梨他们很亲切，就已经帮我们已经弄好了，反正就放进去。哎呦，这个真的蛮软的。对，这个是要真的要熟。然后因为不熟的话没办法倒，对不对？对。而且它也会有一种像青涩味的味道，对，要很熟。洛梨大概要放多久才会这么软呢？因为买回去有时候放不熟，哎，对啊，不知道为什么，怎么办？有时候放不熟，就像我们买释迦回来，有的人传统会放在米桶里面，让它温度高一点。那你可以把它盖一些，像是一些。毛巾是让它加速它熟成的一个速度。你说帮洛梨盖毛巾，对，让它温度熟成比较快。哦，真的、哦，所以这不是你在乱说，是真的，是真的，是真的。OK， 要盖温毛巾、热毛巾还是一般的？一般的毛巾，干的毛巾就好，不能盖湿的。啊，干的毛巾，然后放在常温。放在常温。那你可以找一个比较没有那么就是像冷气口啊，比较靠近这些地方，然后让它可以温度高一点，它就熟成会比较快一点。有一种孵蛋的感觉。对对对。OK， 好，我们。刚刚洛梨因为已经很熟很软，所以佩瑜在处理的时候已经马上把它可以捣成像泥一样了，这样也不用工作更轻松，对啊，丢进去就好了，没错。其实不用打太碎，对，因为有一点口感，对，要有一点点一粒一粒的感觉，一颗一颗的感觉。所以我们就是用汤匙拌就好，不用丢到那什么食物搅拌机里面，那个就不好吃了，太多了，变成婴儿食品不好，真的。然后其实这个都是。就是看你想要的量，对啊，加多少？我觉得 onion 不要太多。我加 onion 的原因是因为它有口感，它会脆脆的，对，脆脆的感觉，对，那个脆脆的小小的也是有营养的，然后有一点点小小的辣，我喜欢那个感觉。因为我们在运动过后，是不是很容易产生自由基？
对，所以其实他今天用了两道蔬菜，一个是所谓的大番茄，那另外一个就是所谓洋葱的部分。是，那因为大番茄其实我们知道它里面有所谓贝塔胡萝卜素，它其实希望它有油脂，所以它其实搭所谓的洛梨，他们俩是绝配。你是说大番茄跟洛梨是绝配？绝配，因为它的油脂可以帮助那个番茄里面的维生素 A 跟贝塔胡萝卜素的吸收。对，所以是对于所谓像现在其实秋冬你运动完之后，有些人容易感冒。对，所以其实你加番茄是很好的。是，好，然后接下来 Jenny 要加什么呢？就一点点柠檬，柠檬汁，就挤进去就可以了。对，这也是看你的。对，有些人可能喜欢酸一点，就加多一点。加柠檬汁是有道理的，啊，有道理啊，真的有道理啊。对，我们只是为了好吃而已，我们只是为了好吃。因为有时候运动完之后，你是不是会肌肉酸痛？好香哦，嗯，耶。对，所以肌肉酸痛的情况之下，就是要加一点柠檬汁，或是加一点柳橙，其实都可以。柳橙，然后就让它变甜一点。对，但我很好奇，大家一直在提自由基，自由基，自由基，到底自由基会怎样？好，如果说在运动的过程里面，如果你比较激烈运动超过一个小时以上的话，那体内会产生一点点的自由基。那这个自由基其实我们就讲说，这个自由基就会让你身体有一点像老化生锈这种感觉。这么严重？ 对，但是都是难免会产生的。对，可是自由基不只是运动完之后会产生，有可能是因为你比如说比较疲劳啦，或是晒太阳啦，甚至于提到了所谓压力大这个情况之下，或是乱吃东西都会产生自由基。乱吃东西也会，对，会让你整个就是体内会看起来老化，对不对？对，其实我们会讲说，当你自由基多的时候，你就是老。我不要，你赶快补充，奶奶，对，补充自由基，抗氧化，啊，抗氧化，吃进去，我那洋葱多加一点，多加一点，消灭这个自由基，是，而且这感觉就是面膜的一个状态，对啊，我敷在上面，然后要 Jenny 要加一点点，我刚刚加了一点，有加了一点，它就是一个味道哎，我要讲，你们刚刚在讲自由基，自由基，我想说，哎 ，free chicken，free chicken， 对，就是自由在跑来跑来跑去的鸡，感觉很公平交易，不是 ，OK， 我们今天有一个偷偷。的一个秘密，是其实因为台湾的洛梨比较没有那么油，然后刚刚 Eric 厨师刚好有提供，那个松露的油偷偷藏起来，所以我们要偷偷的把里面把它加进去，每一道都有松露味道会合吗？会，可以，会有一个香气。我跟你讲，松露油没有跟哪个不合的，每个都蛮很合，对，好吗？这本来平民美食，现在一碗可以卖大概900块了。我超喜欢松露的味道的。好，接下来呢？现在佩瑜手上正在拌的呢，是他现在现场做。是，我们刚刚已经有做好了一盆了，对不对？对。好，所以就是两个，我们可以消除很多自由基。如果你要变漂亮、变美丽，像 Jenny 跟佩瑜一样，运动量大，然后又可以大量的吃东西，但是不会变胖，这一道那么简单 ，Jenny 只是丢一丢，然后佩瑜只是拌一拌，你一定要学起来。广告之后呢，接下来就要换我们的营养师为大家带来这一道。如果你会蒸蛋，又会蒸漂亮的蛋，而且蒸完蛋之后呢，又可以迅速补充营养，不是很好吗？我们广告之后来蒸蛋吧。其实迅速的要补充营养，想要问一下营养师，当然你今天要介绍的这一道呢是很简单，家家户户都会做，但是不见得你会做得很好，对不对？这是什么料理？其实呢好像在吓大家，有没有？哎，蒸蛋其实听起来很容易，对，但是有时候会失败，因为失败的话你会看起来很丑，心情就不美丽，而且有时候上面会很多水，所以今天其实为什么介绍蒸蛋？因为蒸蛋我们刚刚提到补充蛋白质，但蛋白质吸收的话其实它有比例，比如说有一些，比如说像卤蛋啊，或是有一些那种铁蛋，它吸收率就很低。对。但是我们今天讲的是蒸蛋，蒸蛋的话，你吃进来之后，你的吸收率达到90%以上。对，而且你运动完之后，你吃个蒸蛋暖暖的，其实除了补充那个体力之外，其实你会觉得有饱足感，但是它的热量很低。但是我们今天要教大家，因为有些人哦，像你在看电视机，你有没有曾经蒸蛋蒸出千疮百孔的蛋，还有蒸出那种看起来很硬的蛋，然后还有蒸出以为已经好了就挖下去里面全部都是水的蛋，所以今天我们的营养师当然还有 Eric， 待会有什么小 撇步 可以帮我们补充蒸出漂亮完美的蛋，重点是可以补充蛋白质哦。对，今天食材有什么？今天我们煮的是所谓的香菇蛤蜊蒸蛋，所以呢，通常蒸蛋的话，一定蛋是主要主角，再来要有水，对不对？水其实就是刚刚怡佩讲的关键，就是要不要成功，就是水的部分。那我们今天的水呢？我一直以为是我的蛋没弄好哎，就是水的缘故，对，水的缘故，对。OK， 那因为通常呢，如果在家蒸蛋，因为我们今天有准备蛤蜊，对，那蛤蜊本身它是海鲜，它是属于低脂高热量。那它带有一点咸味，所以其实我们聪明的用，我们就用所谓的蛤蜊，刚把它煮熟，就用所谓的这姜片，
然后用一点这个米酒，对，姜片跟米酒，然后加开水或是一般的水，然后在锅子里面先把蛤蜊煮开。哦，对，那煮开之后，我们是不是会有蛤蜊水？嗯，对，蛤蜊水好鲜哦，对，它里面又鲜，然后又里面又有一点咸味，所以我们就不用用盐了，因为女生只是吃太多盐会容易有水肿。哎，如果我们运动过后补充盐分，但如果过多会怎么样？其实因为我们发现过多的盐其实会让钙质流失，那我们在运动的过程里面，我们除了要肌肉量要足够之外，其实我们骨头也很重要嘛。对，所以其实我们的盐分不要太多，所以我们就用天然食材里面的咸味跟鲜味。所以我们这个蛤蜊水是重点，是，所以一定要留下来。哦，小佩伯要学起来哦，反正就是把它蛤蜊跟姜片还有米酒，然后蒸嘣开了之后，把蛤蜊水取出来。对，然后我们今天用了所谓的三颗蛋。好的。对，然后我们就把它。哦，你平常没有在做料理哦。这个很难，没关系没关系，不是因为他戴手套有点不太好操控，手套有点大，因为老师手都在抖了，你不要这样。对，是不会抖。你知道平常在家都在做，他有多辛苦？因为平常营养师在别的节目就坐在那边啊，讲讲说哦，你这没有弄对哦，哦那个没有弄好哦，你这个不对，那个不对。对，来我们节目不但要自己做，然后还要讲营养的东西，对不对？而且我跟你们讲哦，像现在是100cc 的这样子的蛋，对不对？对。那你用1:1的水 ，OK。对，所以其实我们就要加到200人，好，这样就够了。哦，哇，好神准哦，厉害。对，然后我们就把它打蛋，把它打。他刚刚讲到盐会带走钙质，我很担忧，又喝了很多海水。对，真的吗？糟糕，怎么办？但是你不会吃进去的，但是多多少少你皮肤可能会比较海水会比较干燥一点。我没有。因为你潜水的时候，其实有时候还是会呛到，还是会喝到很多，所以就直接喝进去。起来呀、啊，浪大呀、啊，对呀、啊，一掀起来啪，就是嗯，对，好辛苦哦，对不对？那这样子，我们现在打的时候，你会发现呢、啊，在家打蛋呢、啊，你会发现它会很丑，就是它会有泡泡。对。那如果说你觉得麻烦的话，你就用汤匙把泡泡把它拿，就是把它去掉。是。对，因为这个泡泡如果过多的话，其实蒸出来蛋它其实会就是很多孔洞，会很丑。对，就会像那种长了很多痘痘的脸这样子。是，所以过筛是一个很重要的小撇步。就是过筛，你就把它过筛这样子。而且你在打蛋的时候，容易说蛋白没有把它打开来，过筛也是可以让蛋白跟蛋液跟这个水会分离的比较均匀，okay, 然后比较化。好的。我现在是觉得是那个筛过大，跟你没关系。其实用那个汤匙把那个上面的那个泡泡拿起来，其实就了解。OK， 好。哎，制作单位，下次那个筛要选小一点的啦。你那个筛比碗还要大的话，你看你就是想要害我们的营养师啊，很辛苦哎。其实可以斜斜的拿，斜斜的拿，然后集中一个角。哎，只早说嘛。OK， 好了，过完筛之后呢？过完筛之后呢？啊，你这个给我，这个给我，集中在一个角。然后呢？其实因为你看这样子的一个蒸蛋啊，因为我们之后要放所谓的料，那这个料其实我建议，其实像这种香菇，我们还是把它蒸熟，把它煮熟，稍微煮熟一点。然后我们用这个玉米。那玉米的话呢，其实我们就是淀粉。对。所以其实，在运动完之后，我们要加一点淀粉，然后加一点所谓的蛋白质的东西，然后我们就把它放到这个电锅里面，然后我们用300cc 的水。但是我有疑问，因为我有看过别的食谱，就跟你讲说啊，你过完筛之后，那个东西全部都丢进去啊，然后放进去蒸完就好了啊。好，这个就是我们的小 paper 哦，小 paper。就是说我们在蒸蛋的时候呢，我们先把这个整个蛋先不要加东西， okay. 先把它放到电锅里面。那电锅呢，其实我们尽量不要接触到底部。因为接触到底部的话，其实你会发现水蒸气很多，所以你蒸出来蛋其实也不漂亮。而且如果接触底部，是不是很容易老啊？对，很容易老，会变成下面老，上面是那个上面是水，然后生的。对，然后我有两个方法啦，一个是用蒸盘放上去，是，然后把这个所谓的碗放在蒸盘上面。那第二种方法就是你拿一个筷子，然后把它就是盖子打开，然后把它放着，就这样。哦、oh, ，就是有点缝隙就对了，有点缝隙，让它有点缝隙，然后就是它的水蒸气就不会一直在上面。对，其实不用筷子，你就即使是这样子，反正就是不要全部也可以，全部盖起来弄这样子就可以。对对对。然后你大概蒸大概因为我们是用300cc 的水，大概蒸大概15分钟左右。那蒸15分钟左右之后呢，你就把这个料，比如说像香菇啦、玉米啦、豌豆仁，或是甚至于虾仁，你想要吃的。不要豌豆仁，谢谢。对对，我不喜欢豌豆仁。昨天你不喜欢豌豆仁？不要不要，对对对，我觉得。
这三个就很 OK 了。对，然后你就蒸十五分钟之后呢，你把它打开，对，打开之后把料铺在上面。哦，对，这是一个诀窍，把料铺在上面，然后之后你再把盖子盖回去，对，然后再让它蒸个十分钟左右。是，所以出来之后呢，你就会发现。它是非常漂亮的蛋，对，而且你的料都会在上面，就有一点像是你去吃日本料理的时候，那个料为什么都浮在上面？那你在家做为什么料都在下面？对，因为都是酥叫我们直接丢进去啊。欸、那你就是我觉得倒是有个方法，如果是这样，你就把它倒扣来，就是扣起来，然后料其实在下面，这样也是蛮漂亮的。了解，好。所以如果是蒸蛋的话，它是不是脂肪很低？对，因为其实我们一般在讲，因为很多人会怕说吃蛋胆固醇过高啊。那目前其实在国外还有包括台湾，我们都建议就是说，一天一个成人一颗蛋，包括蛋黄的话，其实它是很健康的，而且所谓它是属于低脂高蛋白的。而且现在我们今天的蒸蛋，还有像我们刚刚的水煮�蛋，这两种蛋它的吸收率都达到90%以上。所以之前，所以基本上来讲，我们可以吃这两种蛋，它的一个就是它的补充体力是很迅速的。对，所以真的要帮蛋证明一下。因为之前有人就说什么，吃蛋不行啊，胆固醇会过高，那个吃蛋不好。其实水煮蛋跟蒸蛋都是 OK 的。对，所以你看我说的是比做的好一点。对，制作单位都没有做，你看他用这个了好吗？下次让他用说的就可以了。其实我还蛮会煮的。对对对，那今天我们上述有三种料理，一个是蒸蛋，一个是Jenny 他们煮的沙拉，然后那个主厨也是沙拉，对不对？而且重点是这两道沙拉都有加。白松露，白松露，白松露，都有白松露哦。我们广告之后还有这个蒸蛋，一起来品尝一下。两个沙拉看起来都有加白松露哦，很高级，好香哦！谢谢 Eric， 谢谢 Eric， 好想吃。好，那要请 Eric 帮我们分喽。然后还有另外一个可以补充、迅速补充蛋白质的，我们刘依霖营养师做的这个蒸蛋。哦耶！哦，好香哦，好香哦！谢谢。Oh my goodness！ 感觉有种在美国大家一起分食食物的那种感觉，就是那种大野餐啊，对啊。对，这个沙拉其实在野餐也非常的适合。我要肉，我要肉，要肉 OK， 我要肉。哦，对，我也要 chips。我们已经没有在管这个事情了。没有，我们是要起来了，完全在享受这个过程，真的。哦，谢谢，来哦，给他肉，给他肉。这个跟外景节目就是比较不一样的是，我们都会有剪接，所以如果不好吃，你会说对，现在就是可以很真实，对不对？真实呈现，好吃吗？我先吃我们的 guacamole。哦，那个沙拉好吃哦。来来来，加那个松露真的。好，我要说话，我要说话。这个 guacamole 升级了。好好好，因为我真的很想要吃的料，如何如何？真的好吃。你知道好吃，因为没有人在讲话。对啊，不是主厨的那个 Eric 那个沙拉非常好吃，而且它有加白松露，真的是加分很多。对，然后那个 guacamole 就是 Jenny 做的这道料理也超好吃。guacamole 我们 guacamole 现在非常的意式，很高级。对，它加了那个白松露油，好香。我觉得蛮妙的，因为在德州，我们真的是常常吃 guacamole， 这是对我们来讲是一个普通的，就是很平常的食物，很平常，很平常。而且我觉得它这道沙拉其实很清爽对，所以因为它加了白松露之后，它整个味道其实味道都跑出来了。白松露帮了一个大忙。加分，没有很加分，很加分。不过最后我们还是要来一边吃的时候，还是要来宣传 Jan 的新书。是的，在世界的尽头说我愿意。其实我觉得这本书很特别，因为你跟 George 在里面，你写一半，他写一半，你写中文，他写英文。其实我们都是先写英文，因为我们的英文是母语，然后就开始把它翻。然后 George 的文笔真的很好，所以我觉得这本书好玩的是，我先写一篇，然后他也写一篇，然后我们互相换的时候，我觉得不行，然后我就一直改，对，因为我不能输给他，是，对，所以他书写的，他真的写的很好笑，然后我觉得书里面因为我们从德州是我的地盘，对，然后阿根廷我们一起去的地方，然后当然到南极，然后整个过程是我们有不同的角度，因为毕竟他是可能是我们整个团队都是中文啊，所以他有碰到一些困难，然后还有就是有 he said she said， 因为他有男生的角度，我有女生的角度去看这个行程，但我真的建议就是
不管你有没有买我的书，我觉得不管你是要结婚、或者是你有男朋友女朋友，然后要快要跟他结婚的，我建议你真的是去像我们一样去一个大的行程，就去旅游。嗯，我觉得你去旅游当中的时候会真正的认识你的伙伴。但是我觉得啦，是因为 Janet 跟 George， 因为你们两个就是心灵很契合，所以你们旅行完之后50天感情变超好。我觉得哈，可能会有些人旅行完50天之后，哦，那我们就结束吧。是啊，但你不觉得你就提早发生这件事情？真的真的。对啊，你好乐观哦。就是提早认清这个人是不是适合结婚。其实我们也有吵架，然后里面对书里面也有，因为很多人也问我说我们远距离怎么维持，对，所以其实里面也有都写到我们怎么样子去把这个，比如说可能是小小小的吵架就把它讲开。你看这照片多 sweet， 哎呀，有没有每个人的笑容，每一张都很真诚，而且就是很生活照。对，然后。你看，还有这种，对啊，很皮啦。我们两个真的很皮，就是你们两个个性都是很皮的两个人。然后在这个50天当中，然后你们一起等于算是冒险，然后一起旅行，一起体验，一起体验，然后一起去享受。去南极这种跨到不只是一个新的一个人生的开始啊，我觉得，因为我们毕竟是两个要开始是一起生活。好，那接下来有签书会，对不对？有，好好宣传一下。好，12月4号，对，我会在成品那边。然后其实那个是第一次，我跟 George 一起去。应该算是宣传，因为、所以他也会来，他也会来，哦、对他就是为了这个，对，他飞来台湾。OK， 所以你可以笑，你可以来，你可以笑他的中文，因为他的中文真的很不好。你干嘛笑人家的中文啦？对对对，不过也要聊一聊，就是那个佩瑜最近下一趟行程什么时候出去？下一趟行程，哎，很开心的，我最近在放假，因为第一季刚好拍完，可以喘一下气，在陆地上享受一下生活。哎、欸，我还蛮好奇，原本是个白妞吗？对，我其实肤色本来就没有很白，只是我喜欢晒，而且不怕晒。但我觉得你晒完太阳之后肤色非常好看，谢谢。而且重点是我们其实录影只要下水都不会擦防晒。不行，不是不能擦防晒。对，因为我爱护海洋，不擦防晒。哎、那你的节目名称叫什么？水下30米，然后每个礼拜六晚上10点播出。OK， 好，如果喜欢潜水的朋友呢，然后想要看到他的那个健康的肤色，也可以锁定一下喽。Yeah， 对不对？好，是的。然后当然也是恭喜 Jenny 发新书，在世界镜头说我愿意，签书会要参加哦，对，一定要去。好的。